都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在之前的一期视频当中，部长给大家简要的介绍了一下这一本日本地区玩具反斗城以及假面骑士商店限定发售的这一款长颈鹿的报恩 DX 神奇书啊。那在那一期视频结束之后呢，有很多小伙伴私信来跟部长说，非常想听一下这本书所对应的一个往昔2册和往昔3册的一个音效。不过确实啊，就是部长在那期视频当中是说了，就是为了防止剧透啊，并没有演示这个往昔2册和往昔3册这个音效。后来转念一想啊，确实这个玩具都已经拿到手了，其实怎么演示完全就是部长一个自由，对不对？好吧，其实部长也就是想多再水一期视频了，其实好吧，那 OK， 那所以我们今天这一期视频呢，就来验证一下如何使用这一本神奇书来这个实现往昔2册和往昔3册的一个音效的一个释放，好吧？那关于这把圣剑的变身结构原理、发声音效，其实部长在一期解析视频当中也做过，其实非常简单在这个圣剑上面的话，有这样子的一个按钮。它这个按钮呢，其实对应的就是圣剑驱动器当中在收纳状态下的一个检测开关所以说，如果说我们把这边这个按钮如果按下去的话，就有一个收纳在剑鞘当中的一个模拟音效了。这个状态下，我们再去扫这个神奇书的话，也就可以对1、2、3这个3本书就是可以模拟一个音效了。比方说，我们之前已经听过的这个一册的一个音效的话，就是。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往昔一册之前我们已经听过了。然后现在开始我们来演示这个2册和3册。那大家现在还来得及，为了防止剧透，大家可以点一下画面右上角这个关闭OK， 我们来实现一个2册好了吧？这个的话也非常简单，按下去之后比方说对应当中和这个右边这边一次性扫过去就可以了。比之前一次的话，更加有了一种 power up 的一种感觉也是非常和风的一个音效。那比方说我们再听一遍，好吧？这样子的一个往昔2册的一个音效。那接着呢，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往昔3册的一个音效。这个往昔3册呢，就是大家在刷3本书的时候它对应这个位点的这个区分还是有点模糊的，并不是说一次性直接扫过去就可以直接非常成功的就刷动这个3本而这部长在成功刷动3本之前，还是稍微摸索了一段时间，他对这个位置的把握还是有点那个比较模糊不清的这个感应那这边的话，部长推荐一个小窍门这个部长之前刷1本和2本都是这样倒过来刷，对不对？因为它那个位置感应是在这边的话，非常容易这个贴到这个感应区位。但是刷3本的话，按照之前这个倒过来刷的话，并不是那非常好的一个感应到，所以刷3本的话，还是建议这个正过来这样刷，然后贴近这个位置是在这个下面嘛，你就推进这样子的一个位置扫过去的话，成功一次性刷动3本的概率会相对高一点，但是并不是说是100%所以我们来试一下好了。
啊，我们还是一次性成功刷动了这个3本啊。学びの剣が今ここに，学习之剑啊，这个我们再来听一下好了。作为一个往昔3册的音效的话，还是比较豪华的。那 OK， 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是通过这样子的一个验证啊，我们来验证了一下这个往昔2册和3册的一个音效了。那除了这一本那个长颈鹿的报恩之外呢，我们可以在这个神奇书的这个官方页面可以找到接下去会发售的一些其他的一些这个往昔故事的一些神奇书啊。我现在用这个手机展示，可能看得不是太清楚。但是呢，除了这一本这个长颈鹿的报恩啊是这个 DX 之外，其他之后发售全都是这个食玩和扭蛋。比方说啊，这个大家这个非常在意的这个辉夜姬的这一个神奇书，它这个的话是扭蛋啊，之后是会在我看一下啊，应该是在对这个本月的第3周，那就会迎来一个发售。当然的话，因为是扭蛋嘛，所以说也是存在这个电镀版本的这个辉夜姬的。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可以去说一下。嘛，这样子的一个感觉。然后另外的话，像是我看一下啊。其他的话其实也都是一些那个10万扭蛋啊，有一本这个原蝎大战，原蝎大战这一本的话是那个 Television 那本杂志限定，那本杂志的话部长也定了，所以到时候到的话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一本，这本的话虽然也是个10万规格，好吧，那大致的话就是这样子，对应一个昔1冊和昔3冊嘛，こんな感じです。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了。今天我们拿这本长颈鹿的报恩来演示和验证了一下往昔2册和往昔3册的一个音效和这个释放。感觉吧，这个往昔2册3册确实这个音效还是比较对部长胃口的，还是偏和风式的，比较有这种古老这种风格，好吧。那之后的那几本的往昔的神奇书呢，部长也都是会收的，好吧，所以记得点一个关注，这样子的话之后的更新大家都可以及时看到了。那最早的话应该就是那本那个原蝎大战本，应该就会在本周就会上市了，到时候我们也是来一起看一下，好吧。OK， 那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主要内容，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3，下期节目再见，拜拜。